子不要再这样。可是那个东西太夸张了，我一定要送给警察，快点。但是我想要姐姐。为什么要姐姐？姐姐把你抓受伤哎。姐姐把你抓那么多受伤哎。但是我想要姐姐。我把她送去警察局。我就过不了这么一个关卡。你只是为了 Switch 吗？你只是为了 Switch 才要姐姐吗？那我帮你过，把姐姐送去警察局。不要，我想要姐姐帮我过。我帮你过，我们把姐姐送去警察局，好不好？姐姐把你弄得受伤那么多，我们把她送去警察局，好不好？我不要去警察局。我现在在录啊，我就是要跟警察讲。不要。我就是要跟警察讲，你们两个一起打架。跟你睡。什么？晚上我想跟你睡。跟我睡。因为好可怕。怎样可怕？我觉得好可怕。是为了姐姐陪你睡觉而已哦。哦，我还以为你那么怕姐姐送去警察局，结果你只是因为想要有人陪你打 Switch 跟有人陪你睡觉而已，是吗？那姐姐把你抓受伤抓成这样，你都不会生气吗？你不会生气吗？我想要姐姐。你不会生气吗？我想要姐姐。你在哭什么？你跟我讲，来，你跟我讲。我想要姐姐。为什么？为什么想要姐姐？我想要姐姐。为什么要想要姐姐？那个，因为我想要陪姐姐一起玩。可是你看，你这里被姐姐抓受伤，还有这后面这里全部都受伤。哪里受伤？这里来，我拍起来，我拍起来给警察看。不要。什么没关系？你那受伤都流血，我要带你去医院的。对啊，带去医院啊，那要去医院擦药了，那已经有破伤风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带你去医院，然后顺便跟警察局报案。不要！不好意思，我就以后我就过不了这么一个关了。